现在，美国和叙利亚在叙利亚的斗争已经到了最后时刻，俄叙联军已经进攻入最后的伊德利卜省。这个地区是叙利亚叛军最后的窝点，也包含了美国在叙利亚的军事力量。最终，叙利亚政府军胜利，美军的七年努力也化为灰烬。然而，美俄之前却没有停止明争暗斗，两国边境地区一直都是对峙的主要地区。最近，两国在乌克兰问题上又起了争执，而美方也不断进行着大型军事演习，以此向俄罗斯示威。俄罗斯也不甘示弱，直接用导弹实弹演习，以此挑衅美国，还故意将美国军舰经过的海域作为导弹的射击区。美军对此非常气恼，以牙还牙的组织北约的国家军演。看来美俄两方关系现在十分紧张。然而军事演习的期间却不断发生事故。据报道，一架北约战机曾失误，差点落到了俄罗斯境内，而且自毁装置失灵，这让美军十分头疼。这对美军来说，一方面泄露了很多军事机密，一方面是对俄罗斯赤裸裸的挑衅。而且一旦导弹爆炸，两国必定引发战争。而且如果俄罗斯如果将这枚导弹进行研究而研制对抗的武器，对美国来说是有很大的打击的，而且将对欧洲空中防务产生毁灭性的影响。美俄两方一边避免着直接冲突，一边又想打压对方，避免直接冲突是为了造成巨大损失，因为两方都说军事大国，若是发生战争，就算一方胜利，依旧会受到重创。